台东地检署21号接获警方通报，一名56岁黄姓妇人，她在通讯软体群组散布不实的疫情讯息。经检察官传讯之后呢，考量到妇人发布讯息之后就删除了，所以是以新台币10000块钱来拒保，同时也命令这个妇人呢，必须在群组刊登澄清讯息，以示正听。又出现不实疫情讯息流窜，台东地检署21号接获关山警分局通报，有民众检举有人在 LINE 群组散布池上的从加拿大回来，没有自主隔离，现在发烧在关山慈济医院就诊，以及现在暂时不要去慈济医院等讯息。经调查后发现，发布讯息者是一名56岁的黄姓妇人，在市场听闻民众谈论有人发烧、竟自行加油添醋、没有自主隔离、不要去慈济医院等情事，并在群组内传播，造成部分人误认关山慈济医院已收治疑似染有新冠肺炎的病患，引起社区民众恐慌以及医院的困扰。检察官在午间传讯黄姓妇人后，认为她已涉犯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防治及纾困振兴特别条例第14条以及传染病防治法第63条的罪嫌，但考量到张贴讯息后不久就已经删除，最后以10000元拒保，并命令刊登澄清讯息以正视听。正值全民防疫抗疫时刻，再次呼吁民众遵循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宣导，勿听信来路不明的讯息，对于未经查证的言论讯息也切勿随意转发。记者肖佳慧台东综合报道。